台湾囝全面抗疫，台湾加油！吃炎炎的日出，炎光影。海边有环保的海岸，中央山脉永远徛在遐。幸福的岛屿地唱歌，海风吹着咱的声。海燕唱着咱的歌。创作这样的歌，为什么叫《平凡的台湾囝》？我是被一个我们民间自主的一个防疫的动作感动到，就是那个我 OK 你先领，把口罩留给第一线的防护人员，这个动作让我觉得我整个打动。然后我就想说，那我平常也不会别的东西，就会写歌。那天晚上我就看完那个新闻之后，我就在我的工作室就把这首歌写完。歌手，哈哈哈！什么？这个太为难我了，全部都是。我觉得陈立飞唱的。陈立飞委员是因为他第一个唱，那声音就亮出来，就是他就变成我们第一个首选嘛。哎，所以大家都唱得很好。谢谢我有站在地理位置啊。老老人家，咱是勇敢的台湾家。台湾加油！